然而这条路走错了，错又怎样？轩辕进城求战，哈哈哈哈！进城，读书可曾读到天地共鸣？你可知，到哪一步才算是天象境？是否天象，一试便知。 我当然希望我爹赢，但轩辕大盘是天象境高手，诸般武学无不精通，要赢他，谈何容易？打开腾讯视频，搜索开端，点击预约，第一时间获取追剧快乐。